大家好，欢迎来到 BBD 解说三国杀国战。小螺号滴滴的吹，幼儿园的班车发车了，咱们共同看今天的录像。第一局，主视角玩家的叫醉卧浮生梦，378区的玩家感谢他录像。这边选两个四血的吧，强行三血小猴子是不是有点不太好啊？虽然双雄配董卓技能是有冲突的，但是你可以选择性发动啊，你有的时候对不对，你这个满血满手牌的时候可以选择发动双头，对不对？你发动满足撸的条件的时候就去撸一发，是不是？好，出生在二号位，手里有一张特别屌的牌叫做闪电，并没有什么卵用，把它丢掉吧，丢给别人吧。下家出来一个姜维，选择了首亮，不知道是不是这个师傅不在家组合，出来要放肆一番。无中生有，挂了一个人王盾，好挑衅下家，准备干，挑掉了一张过拆，并没有挑掉杀，看看能不能拆掉杀，没有，还是没有，可能要干了，难道是因为有什么东西准备降智商了？啊，顺到一个知己知彼，应该是顺到这知己知彼吧。好，发现不是队友，开始砍，好，砍到了一个喂狗，好，他直接给人家忘戏，啊，果然是连弩降智商，姜维有连弩就直接出来干啊。我发现路人有连弩，就是真的是忍不住啊！甭管啥武将，只要拿到连弩就出来干。就这样。好，这个郭嘉不敢忘戏了啊！之前还在忘戏，但是人家有一个唐山赵子龙啊，能进能退，乃真正法器。好，有人救他，救他的一定是为了，不然这种 BOSS 没人会去救。再来，看看你的能进能退有多少。小佳佳能不能挡得住？他最开始没想到是云妹啊！啊，这个人脚气卡刷的有点过分啊！桃子很多吧，如此之多。当然，他肯定希望把这个 BOSS 捞起来啊！这里没杀了，开五谷。好，他一看你没杀了，直接怒打无懈啊！咱们不要管啊，跟咱们没有关系。反正郭家栋又不打咱们，咱们就看看戏就好了，开开心心的看看戏。拿个杀，好的，云妹等死了，也知道这个郭嘉十张牌再加关四张牌，自己的死期要到了，连弩借走，对不对？以彼之道还施彼身，这才是真正的以彼之道还施彼身。这时候开杀了就可以主动忘戏了，云妹不要错管吧，万一对不对忘戏个杀，你可以能退一下，是不是？反正是等死了，杀人的时候就要，想着有被杀的一天。大丈夫何惧小姐，再继续砍。哎，他是不是魔导杀了？哎，取消托管了。但是人家不杀了，人家火攻飞了，没人救了。因为他不像郭嘉，对不对？有队友救是有收益的。这个云妹就算了。好，继续往那边怼。冰柱，乐柱，好的，没啥问题。乐柱队友最近的。三血武将保护队友，然后冰珠下家，这些都没什么动作，没什么问题啊，都属于常规性操作。好，这个人叫常山赵云，报仇来了，转世来了，怨魂来了，这是真正的常山赵云。我去，这个常山赵云是个魏国啊，他是不是摸牌经常有技能啊？反正跳位了，老黄忠不能忍了，三个位了，这必须不能忍。白布穿杨，这里给了咱们张闪了，南蛮没有给，南蛮他怕给错就伤，就很大，很伤，给个闪表示对不对？反正你如果真是位也就GG了，你不是位给你张闪保护你一下，这个倒没什么问题。哎，这边玩沙箱出来了，玩沙箱出来了，魏国可要倒霉喽，倒大霉了，这下要扒光光了。好，郭嘉开始骂，你魏国嚣张的时候怎么不骂啊？现在开始骂人家。人家当然要干你们了，而且你们三个位了。好，是条狗，秉忠贞之志守谦退之节，他这里就也没法装了，之前已经跳得非常明了，玩沙箱非常的恐怖。好，你在喷谁啊？你在喷香香吗？乐你一下你就，这不是乐的问题，大哥，这是已经三个位了，朋友，这跟乐有什么关系啊？如果他不弄你们，你们三个位反扑，他一个脆皮就被你们扑死了，这跟乐有什么关系啊，朋友？他逗我呢。而且人家 boss 怎么了？人家就打你，只许魏国打别人吗？接招吧。反正一般这个
脱衣服香香组合系列啊，咱们旁只能作为旁观者啊，可以旁观很久他的脱衣秀啊，什么陆逊香香啊，什么甘宁香香啊，什么孙权香香啊，什么老汉推车啊，就是对吧，香香换衣服，衣服特别多，一看就看好好长时间，十分钟二十分钟的，嗯，自己操作去吧，对错就不知道了，谁知道你一大堆牌什么玩意儿呢，你的牌太多了，让你浪，你牌太多了，接招吧，扒光你们，然后没了，没了就没了吧。这里看主视角，主视角表示决定打死国家，行吧，也可以接受，因为六号是魏，五号是蜀是吴，局面应该都不会失控，一个四血武将，所以他决定把这个国家李典弄死，不给他机会了。反正亮个董卓嘛，也没啥嘲讽，来看看戏。接下来五号位的身份就非常关键了。你能有手牌算我输，开始吹牛逼了。不过人家确实能吹牛逼。接下来五号的身份就非常关键了。五号其实啥都有可能，因为他从来就没动过，就被张辽砍一刀就没动过。我觉得吧，张辽就不要偷了。你要实在想偷就偷暗家，你去偷别人，别人只能砍你。你偷别人，你现在就是，现在你魏国已经不是开团了，你没有那么牛逼了，你就只能忍着，这里摸到这支笔看一波。你这时候不偷，人家说不定不砍你；偷一定砍你。我靠，吕布、华佗这屌了，那可能要演戏了。这不演的话，出来啊，这还了得？挂刀，咱们看看辽神，辽神继续偷。哎，真的，你这时候张辽开团的时候是偷，不开团的时候就不要偷，就在这装菜，装菜逼，装孙子，就自己摸，对吧？你去偷人家就是逼着人家打你，人家不想打你也得打你，你老不是，你就剩你一个位了，你在这偷你能打死谁？你能打死香香吗？能打死刘备吗？找事情吧，搞什么事情啊？我要是他，我就骚扰骚扰暗将顶多了。好，这也气啥，不气什么能跳身份的牌。好，这边这个人也气连弩，对吧，都不跳身份啊。这个张辽这种打法简直是作死啊，就是自己在找死啊。我觉得你唯一生存之道就是在这不动，把自己当白板玩。那边甘宁香香是个 boss， 你才有可能能活下去。你看刘备都懒得兵了，觉得你这种人真的是无聊至极。你这就是作死，你一个张辽，你何来的勇气去打人家两个？我觉得张辽最正确的打法是想办法把炮火引到暗将身上，虽然暗将也有可能是魏，但是我觉得这种局面下你就赌他只能。当他不是为了把炮火引到他的身上，你这种打法就注定你已经死路一条了，你也没有什么好结果。这里这个手牌要装身份了啊，他就要拆乐了，好，把乐给拆了，然后又去顺，疯狂的装身份。不是，咱们推断身份是这么推啊，你站在别人的视角，就是从别人的视角来看，哎，这个五号肯定不是为了，对不对？如果我是张辽，我就引导别人去打这个五号，偷五号啊！不是你老偷人家刘备干什么？刘备人家都不兵你了。好，这里这个五号也非常配合，就过来砍，砍吧。其实你也可以砍他，他反正华佗，你随便砍。这张辽真的，你最优的办法就是怎么想办法把炮火转到五号身上。他们现在只能认定五号不是魏，不是群，目前来看，对吧？当然也有装的嫌疑，其他人有没有这个意识？你要想，好，这里他继续装，好，亮个方片没有？火杀，闪，不是你出错了，朋友。这个他亮了个方片，你就不能出方片了，你就拿个别的杀，你留个方片，是不是？你就暴露了啊？他是不是亮了个方片？我没太注意了，火攻，对啊，展示一张方片，你这怪师傅也是方片。这你不能这么暴露，你就直接打出黑牌，把那个怪师傅留手里留个方片杀，拿黑杀去杀他。你这样的话就太明显了，知道吗？当然我不知道其他人能不能看出来，我只是就是告诉大家，你的到你的时候你应该去怎么去分析。这个张辽就永远不知道去弄五号，五号摆明了不是魏，五号是魏，董卓会这么打吗？会去拆了你的乐，然后怎么着？怎么可能这么打？他永远不懂的。然而香香摸到了这支笔。这一下很可能要被戳穿了，但既然看了就要杀人灭口，先下手为强。这时候他看了就赶紧去杀人灭口了，你已经看了，你看他还续报了，
殊不知你马上就要灭口，被灭口了。这时候希望刘备能警觉起来啊，加上之前我说的，为什么突然之间二号和五号一块掉在枪口，就对付去湘乡去了。当然这个张辽就是个虎兵，就完全不知道在干什么，就是个打工仔，纯卖自己家给别人打工，然后浑然不觉。好，黄忠不知道干嘛。好，黄忠也是表示，黄忠我觉得完全不应该弄张辽，当然他也是被张辽这种屌人偷烦了。就从他的视角明显是没有位了，你就没有，其实这里刘备和张辽如果两个人会玩，就是他们两个人应该联手的时候，他们两个人联手是最安全的。好，这里被杀人灭口了，但刘备还有一线希望，觉得五号是鼠，五号如果真的是鼠，你觉得董卓会这么打吧，会去把湘乡弄死，就那么自信带着一个裸奔的张辽打你们俩。好，这一下就直接把这个湘乡带走了，不给湘乡任何机会了。当然不知道刘备有没有逃，他救不救那是他的事。那干掉了，这里直接亮了吕布加华佗，对不对？完美的干掉你们。哎，他都不亮，继续戏耍这个黄忠。杀！啊，这里都暴露了。黄忠梦想一下是把超吧？拿来吧，拿来吧，行吧。两个人疯狂的对眼，互相砍。然而其实细节已经暴露了，但是他们不会去分析逻辑。刘备你准备投降吧。你不想一想，不是你自己去假设一下，就是你想不清楚，你假设一下五号是蜀国，你告诉我董卓在打什么。真的没想到，如果五号是蜀国，你告诉我董卓从头到尾在干什么，他在干什么，送你赢吗？你想过这个问题吗？可明显是根本就没有去想过这个问题。行了，可以投了，默默的投降了。吾乃河北上将文成师爷。张辽比较虎，刘备呢不分析，湘乡呢不知道马上要被灭口了，看完以后还不赶紧去搞他们，给他们信号啊。再看第二局吧，主视角玩家 ID 叫 LZY413 3787的玩家，感谢他录像。这里只能选二张周泰了啊，没有邹氏了，还好去掉了一大心腹大患，要不然咱们这块钢板是不是有可能又要被踢了。一号位找找装备，白银狮子装备倒是挺多，好像都没什么卵用。好，这里有跃进啊，外面独条是跃进的啊，只能是跃进。这他留了一手连弩，说不定捡个垃圾开个团啥能用上。好，这边一发难完放出来个邓艾，邓艾小朋友雕虫小技不愿意掉血，很正常，情理之中。午夜任逍遥，好，这里跳位了。吴群是不可能去杀魏的，不是去杀楚的。跳位了，好，邓艾无中生有，一套神装然后再开无中，总喜欢这么出牌。杀！啊，他也去杀卧龙了，行吧，反正有人跟着他杀嘛，他就杀。他手牌多余就杀一刀。这外面这跃进真接而明显，哥，他可能怕野，一直在这走开着，就非常的怕野。乳酸姐姐，好，这支笔看一眼，看到了什么？没有动啊，他没有，就你呗。他一直开着怕野，就你看完了然后没有了。好，甘宁出来了，我选的甘宁有点虎，不要冲动，跟你也没啥太大关系。然后这边龙凤，你要保护好自己才是王道。啊，这个人托管，然后挂个装备，然后又这边顺过来，好像跟他也没啥关系的样子。这人应该不太像魏啊，一副置身事外的样子。龙凤搞起来。都没什么动作，没什么动作，咱们就反正咱们这破将就扔个连弩过来，感觉有邓艾有大卫就不要连弩了，很凶啊。张辽表示反正都这样了，刘德良田不藏了，不捉迷藏了，不破敌，我要任逍遥了。你的计谋被识破，你的计谋被撕破了。其实张辽饿不思蜀，无懈不无懈，无什么无所屌位了，他就偷一下，不影响偷，也不用弃牌，开团了，所以决定双亮，直接怼下家。啊，要顺下家的，顺了马，顺了个小马哥，然后去杀甘宁。甘宁这种强行把嘲讽拉到自己这里，你无个小脆皮儿，你去搭什么嘲讽？你而且你这种
一看就很像 boss 啊，什么香香卤素啥的，都有可能是 boss。不是唐三好吗？好，这边跳飞位，好，这边跃进终于出来了。其实这几个魏国也不强，根本就没有那个那几个魏国常规卖血的。司马、郭嘉、曹丕，对不对？又出来个孟获，这里吴国就好好看戏嘛。这里他掉血，决定把桃子吃了。流沙，结果就放了个万箭。你看，干净你一顿操作，导致你自己受伤最大。吴国就不要管这些乱七八糟的事了，还没到崩盘的时候，不然受伤害的总是吴国，是不是？我攻这个卧龙，其实讲道理，他这里应该火攻咱们的，咱们三血不败，对吧？我攻卧龙其实没啥用，但是路人喜欢收人头、数人头。你看这么大个 boss 不藏藏好？你这大 boss 藏藏好，就等着收割就可以了。你看人家又出来个蜀国，尴尬不尴尬？你这时候不藏好就很容易成为炮灰，蜀国也不会联系你的，蜀国顶多不打你，但肯定不会联系你的。魏国而且还要先杀你。好，巴比，你看这几个魏国很强吗？巴比、费勇、杀敌，阻敌绝境之中。最近蹲坑也不一定有基本牌，有基本牌也不一定舍得用，对不对？这里看戏吧。这个局没必要去动，对不对？这里这个局挺均衡的，龙凤两条命，四血不可。魏国除了邓艾有点输出，其他的完全没什么输出。斧头拆掉再决斗，没打香香就算不错了。香香我觉得你就老老实实待着吧，魏国没有集火你就要领情了。这边三个鼠，把他去顺杀，再砍诸葛亮。诸葛亮手里不是闪是桃吗？谁占到先机，谁占到先机，谁就胜了。好的 ，nice。其实他们打的热火朝天挺好，你 boss 养养状态，实在不行就找个人睡一睡，把自己睡到三血，对吧？你找个蜀国，找个卧龙睡一下，不要去打人。你的牌太多了，这就完全没必要。我是他，我就挂装备睡一下，回个血得了，对吧？保持自己状态，三血三手牌，或者反正满状态。你看这铁锁有必要连吗？雷杀。我不知道他在打什么啊，就完全把自己裸露在外面等死啊。你这就是说告诉我魏国别打蜀，来来打我，我送的，我出来送人头。这种玩法，你真的，我真的是醉了。你的牌太多了啊，反正就无脑干位啊，就觉得魏国很屌。明显这个一号是个三血不卖，不是魏国，就这三个位了，也就是说这三个位是不可能三打五的，所以你一点都不用担心，你把你自己的手牌打空是图个啥，你告诉我、啊、我真的就不理解这种人的玩法，这种人是怎么想的，简直是在送，把自己的 boss 当儿戏。人家蜀国开心啊，你打吧，这你拼了命的打，开心的不行。我觉得主视角这时候可能要控控场了，不然这个局面可能有点失控。魏国这时候肯定要干掉香香的，人家肯定不打蜀了。杀！你这么搞，对不对？不搞你一会儿还得搞我们。把这个这边勒住，人家七张牌，这里把这个庞统打涅槃了吧？这肯定是不能杀魏了。把庞统打涅槃是最好的，终归要打蜀国的，而且还有诸葛亮克周泰。没想到、没打涅槃就算了，那这边没想到吧？跃进四张牌，一直在蹲坑，放权七个，这是真的是放权七个人，啥也没干过。好，这边人家直接双神速干你了，哦，九杀了，你觉得蜀国会救你吗？蜀国有桃都不会救你的，更何况可能没有，有也不会救的，根本因为根本没必要去救你。我是蜀，我一定不会救你，我有十个桃子我都不救你。好，走了，你看。你做急先锋，你先走了，人家蜀国什么事没有。我不知道你图什么，你打国战不是为了赢吗？是为了杀魏吗？不，你自己要看局势的。这个局魏国能三打五吗？他拿什么去三打五？你看刚才第一轮的时候，魏国一直在打诸葛亮，根本就没打他。他只要看戏，找个卧龙奶一口，也不这也不对吧？蜀国也不会记恨他，我都奶蜀国了。然后魏国，你不去打魏国，魏国也没有那么大仇恨，你待着多舒服啊！一会儿找机会一波，现在成为炮灰，咱们还得引领他，很不容易。八比奋勇杀敌，
挺尴尬。一会儿你们看啊，这个香香没走，香香还要看，还要看咱们是什么啊？我后面还有亮点啊，不要急。商议敌可怜其百，再拆。啊，这个跃进是完全没有屌用啊！这个跃进曹仁真的弱爆了，没有什么牌。好，这里亮将了，没什么藏的了，不跟你们藏了。这里要配合这个魏国干蜀国了。香香开始骂，开黑的。两仪生四象，四象开黑的。一会儿开黑的要带你赢了，你打脸不打脸啊？凤雏，你打位就不是开黑的，你打位，咱们换个角度啊，你去刚才那种操作去打位，我是不是也可以认为你跟蜀国是开黑的呀？如果按照你这种弱智想法，计谋被识破，按照你这种睿智想法，是不是你是不是也跟蜀国开黑的呀？你跟蜀国开黑的，我要挂了，你不杀张辽，你是被张辽打死吧？张辽能打死你吗？你死是怎么死的不知道吗？是你自己把鼠来打空死的，朋友，你怎么死的？跟张辽有什么关系？凶险，需谨慎再三。你这种打法一会儿鼠我也得干掉你，你快闭嘴吧，开黑就开黑。你跟鼠我也是开黑的。我其实挺烦像这种人，自己打的菜然后还要去喷别人开黑。好，这边鼠国，你看这魏国就被干了，对不对？本来这魏国这阵容又没有什么什么甄姬郭嘉什么司马李典曹丕这种，哪能这几个人能三打五吹牛逼呢？可助我军大获全胜，我帮忙杀了 N 圈，一个位都没死。对，一个位确实一个位都没死，但你死了，朋友。江恒所对一个位都没死，你死了，绝境之中。所以你打得非常好。好，你的心愿了了，死了各位，是不是心愿了了？没事，接下来还能打，毕竟邓艾这时候拼一拼还输出还挺高的，这里天度也运气不错啊，连起来希望能杀中吧。他没有杀，他表示有八卦阵，不想浪费自己手牌。没想到吧，张辽这里偷了一堆闪，那就给他固正一下吧，给他固这个闪保护他一下。香香还要看，想看是不是开黑的。好的 ，nice， 这个九火杀非常的爽，这就非常的爽了，对吧？这个局还能打，又不是不能打。这张辽能活吗？孟获加二张，一举砍他，他也活不了。举报吧，万一人家带你赢了，你怎么办？你多尴尬是不是？你举报，开黑的带你赢。举报蜀国，你看张辽说到点上了。张辽说甘宁帮你们的时候你怎么不说他开黑？啊，这里挂了一波闪电，表示我周泰爱劈谁劈谁，跟我没关系。这个孟获藏了一个将啊，我也要小心一点。当然这里先把张辽杀了，杀完以后咱们看戏，让他们俩去打。他来杀咱们，哎呀，他为什么不杀孟获呢？咱们有周泰，谁优势一眼就看出来，反正谁优势不优势我没看出来，反正我看出来你先死了，你把自己先打死了，无懈可击。好，这里杀掉张辽，跃进是不会玩，技能都不用。他会，他技能有什么用？首先他都没有什么基本牌，其次他有他消什么？人家都是装备，那边蜀国有什么可消的？然后卧龙刚才一堆装备，诸葛亮有装备，好进三人局也能打，不是不能打。这孟获藏将，所以咱们就不要太出力，看看戏。接下来稍微快一点，杀，怼起来。当然，该压压邓艾还是要压压的，因为邓艾还是有点强的，下下他的防具，不下防具还是不好打。邓艾摸桃小圣手，杀，再砍。其实孟获无论是什么，咱们也不一定就好打，因为他有孟获。孟获其实是挺克制周泰的，万一他再藏个别的更恶心的。比如说啊，魏延是不是大雪牛？大雪牛曾经见过，就更恶心了。丞相助我，好，他又这时候还有功夫来骚咱们，他把咱们八卦阵骚了，这个屌人，很可能是大雪牛，有功夫骚咱们八卦阵。反正咱们也不动，他终究要杀邓艾的，邓艾才是他的克星。过河拆桥。当然了，咱们有过拆什么的，也是要去下邓艾的防御。啊，这香香走了。不看啊，你看完啊，走啥走？哪里走？这邓艾用过了个马，小马挺多。孟获你不亮将，咱们就得悠着点。残局讲说实话不应该藏将了，但是呢，邓艾确实强。
所以现在先暂时不打理。杀，杀！邓艾当然，如果能把莫霍赶紧干掉，他就赢了。乐不思，这次得加速干。接下来就是两个人在这悠悠。其实我这里推荐你去看一下孟获《令狐冲》到底是啥。犹如探囊取物。不看那就不看吧，不看反正你就在这待着，正好也打不到。该下防具还是下防具。你看孟获多克周泰，打了人家丞相助我，你们满血了，本来要被这邓艾给秒了，结果啊，丞相助我，邓艾连双神速都无法双神速了，这是不打了，玩不了了，拿桃子赶紧回去。对吧，咱们的血线也是重要的，虽然咱们弱，但是你三血对不对，你要能存续爆牌，你一血你这毛都存不了。好，继续砍，大概凡是他们两个互砍，咱们在这待着节奏，过河拆桥对不对，有机会了下下这个邓艾的防具，也就这么回事儿，别的没有。谁邓艾，你们家是贩马的吧？谁就啊，你们家是这个万马堂的吧？怎么全是马，你这加一把拆不到啊，拆了一个来一个，拆起来一个，在节奏再砍。哎，他终于忍不住了，他怕死了，出来了，吸血了，看这人多阴险，这个将咱们能打过吗？顺手牵引，根本打不了。谁占到先机，啊，没得事了，是咱们，是咱们，然后砍一刀孟获，留了个酒，反正准备找机会把这个孟获突突掉。孟获开始挂闪电了，人家那边挂个白银狮子，你挂闪电，这也明显要顺闪电的朋友，你无懈个啥？人家那边白银狮子，你挂个闪电，这不连着？你在想啥的朋友？你看被秒了，你把闪电留手也可以啊，送什么位啊？人家明显要顺闪电，哥，你徐如首级，这是你想要的吗？这是想要的吗？那没办法，打吧，不是不能打。对不对，邓艾其实也就纸糊的，看见没有，是不是纸糊的？两发打到他一血，杀，还不够。周泰是帮他，周泰只不过没有距离啊，而且打邓艾，邓艾要存钱的，哎，这纸糊的就打死了，对不对？其实邓艾他又不是什么司马国家什么的，对吧？各种摸牌、卖血，这你纸糊的两下打死了，喜闻乐见啊。哎，这开黑的吗？不是开黑的，开黑的昨天给打死了。这把也是这个比较欢乐。好了，今天视频做到这里，感谢大家收看，下次节目再见，拜拜。